们懂这只东西是什么东西吗？只有日本进口车啊，从日本整装进口的车才有这只东西。今天这辆车有这只东西，我们要来讲的就是今天这一台 Honda Civic FK7。你们是不是每一次呢找不到我主持过或者我介绍过的一些车款，很懊恼啊？你只要在放大镜那边写 Rider ATH 空格你想看的车款就可以找到了啦。假如你想看 Civic， 你就打 Rider ATH 空格 Civic； 假如你想看 MyV， 你就打 Rider ATH 空格 MyV， 就可以找到那些影片了啦。你想看洗车影片也可以打 Rider ATH 空格洗车，就会跑出来了啦。那除此之外啊，我们的频道呢每一次都会不定时为大家带来非常好康的严选产品啊，真的是我们真实用过，通过 Rider ATH 认证的这个好产品。那要怎样用最优惠的方式买呢？当你在看我们的影片的同时呢，只需要点下暂停键，在画面的左下角这边啊，就会 pop up 一个小格子，点击进去，它就会直接把你传送到 Shopee 那边去，放进你的购物车，还可以获得我们专属跟 YouTube 还有 Shopee、Lazada 联手送给你们的专属 voucher。身为马来西亚少数的 YouTube Shopping Star， 我们的专属 voucher 可以讲是折扣非常的够力。听完那么多好康，当然还是要回到今天的主题内容啦。Let's go！ 帮我关门一下，摄影师。欢迎回来 Rider ATH， 我是你们今天的主持人阿豪。会讲话，我是嘉欣小茉莉，他是我们今天的 driver， 他来驾车，看到这个 interior 吗？全黑，车顶黑到完 ，ABC 柱全部黑，就是美。这辆车真的是一辆又美又帅，几乎完美。为什么会几乎完美呢？因为这个世界上是没有完美的车的，只有最适合自己的车。那这辆车很适合我，所以我讲它几乎完美，而且配置又非常的好，驾出去又帅，男生驾帅，女生驾更帅，所以今天给嘉欣小茉莉来驾这辆车，来讲一下这辆是什么车。这辆是 Honda Civic FK7。Honda Civic FK7 这个名字可能有些人听着就不是那么的熟悉啊。我们来讲一讲 Honda Civic 的比较近期的历史。Honda Civic 有分 FE， 就是目前马来西亚市售款的新车 Honda Civic FE， 也就是我之前那辆白色的啦。Honda Civic FE 的前一代，相信很多人都知道啦，就是狭面车灯的 Honda Civic FC。那 Honda Civic FC 是马来西亚卖的版本啊，在国外还有另外一个也是狭面车灯的。可是呢，它的车身跟 Malaysia 卖的车身是不一样的啊。Malaysia 卖的 FC 狭面车灯的 Civic 呢是长尾的，你从侧面看是长长的。还有一款叫做 FK7， 或者比较多人熟悉的是 FK8 Type R 狭面车灯款的 Civic Type R 是短尾的。Type R 是一个性能版嘛，6速手排嘛，这样有没有比较入门的？可是要长得很像 Type R 这样子短尾的呢，就是 FK7 了啦。现在这辆就是狭面 FK7 短尾的 Civic， 算是比较少见的啦。还有一个方法是很容易认的，就是如果是普通的 FC， 它的尾箱盖打开的方式就是打开尾箱而已。FK7 或者 FK8 短尾的狭面 Civic 呢，打开尾箱盖的方式是整个连后面的玻璃一起掀起来。怎样才可以买到 FK 系列的 Civic 呢？就要整装进口 ，fully import， 从日本船运过来的马来西亚。那这一辆就是从日本那边过来的 FK7 Honda Civic。那这辆车哦，忘记讲是嘉欣小茉莉的车，然后。这辆车我们现在要跟它卖掉，所以如果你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啊，就是有机会让你们来买这辆车的一个大好时机。这辆车我们用几久了？2年多。2年多了啊！之前呢，我就把这辆车拿去 wrap 成黄色啦，相信有人都看过。现在已经复原了，变成它原本的车身色黑色。那这辆车我们现在要把它卖掉，拍一个影片来卖，顺便来把这台车记录下来啊，曾经拥有过这辆车这样子啦，记录一下。这辆车是一个1500cc 涡轮增压 CVT 版本，就跟本地的 FC 是一样的动力配置。然后这辆车加起来就好像在加 Civic FC 一样啦，但是外观就变得更加的帅，更加的凶猛，因为它像 FK8 Type R 这样短尾。然后 interior 方面你可以看到有很多这种 carbon fiber 比较运动化的饰板，这个是本地版的 FC 没有的，进口版本才有。然后 player 方面当然我们已经把它换掉了啦，这个 player 还有 subwoofer 还有音响通通已经 upgrade 了，一次过出到完我们不留。那为什么要卖车？其实我们是要把人生做减法，有一点多车，想要
clear 一下 stock， 卖掉一些平时没有在驾的车。这些车不是不好，它很好，但是我们平时没有在驾就很浪费，就只放在那边很浪费。所以让有缘人或者有喜欢这些车款的人来拥有更好，就不浪费嘛，对不对 ？OK， 讲一下驾驶体验。我其实是很喜欢这一台车，我觉得嘞，这一台车哦，不管去哪里啊，都比别人快一点到。啊，它是很有力的车啦，是很快的车。不知道为什么哦，每天开不同的车出门啊，一开到这一台车出门呢，我就觉得想踩多一点油。那个是因为哦，你懂吗？你驾一辆有跑车形状的车，它跟 FK8 真的长得太像了，忍不住啊，自己忍不住，你会想要加快的。跟你们分享一个故事啦，就是为什么当年我们会决定要买一辆 FK7 Civic 呢？就是因为啊，那时候我们还在驾 X70啦，Jasmine 小茉莉有一辆打叉70，然后那辆车哦，有一次他从他的甘蹦要回来新山的时候，就走一条 highway， 他就驾得还蛮快一下啦，哇，结果给一辆 Civic FC 对哦，哇，那个 FC 又超车，Jasmine 他驾车又是很凶一下的哦，又要跟他死过，不可能追不到一辆 FC， 我点8 turbo 嘞，一个点5 turbo， 结果真的追不到。OK， 我们来讲一下，上课一下原理，为什么1800cc 4缸涡轮增压追不到一个1500cc 4缸涡轮增压，而且还是一个 CVT 变速箱的普通 FC 啊？因为 SUV 它的撞风面积比较大，而且打叉70是一辆很重的车，它比这辆车重了几百 kg， 所以优势方面在车身重量、车身高度还有撞风面积方面就是输，所以那时候就决定了要买一辆 Civic。那买 Civic 啊 ，FC 又很普通 ，FC 就是一辆很普通的车，满街都是，而且你看到 FC 你就想到，嘿。就是拉拉仔，这样当然要买比 FC 更点一点的车。可是 FK8 Type R 它又不会驾，会啦，只是会出一个路口失火，可能几次啦，所以就决定买一个自排版，然后长得像 Type R 的 Civic， 就是 FK7 了啦，就是今天这一辆车了啦。那这辆车其实也是陪我们度过了蛮多的这种长途旅行，我们时常有把它开到 KL 去。好处是长途驾驶它有 ADAS， 有 ACC 自动跟车，这些安全配备的东西都是满配的，6颗 airbag。这个 ACC 自动跟车我自己很喜欢啊，尤其走 highway， 你可以让它自己跟着那个前面的车走，然后跟着那个安全距离来开车，所以真的很赞。安全感方面，因为它是一辆 Civic 嘛，它是比较低趴的，不管你驾 highway， 你高速一点，那个感觉还是很赞。然后这辆车我们有做了一个 upgrade， 是为了安全性能而提升的升级，就是我们把 brake caliper 换掉了，换成了 Brembo 4-port 的大卡钳，而且 brake pad 还是新的。单上次我换 brake pad 啊，就差不多1000块啊，就是一个很高端的 performance brake pad。所以现在你买这辆车就是什么你都不用做了，买回去好好的驾，好好的体验它就对了。电池也是才刚换新，所以这辆车基本上没有什么东西要换。轮胎还有70%左右 ，Sport Rim 不是很美了，有一点点可碰到。这个我相信大家如果有对于 Sport Rim 有要求的话，也可以自己去外面换。现在跟着这辆车的一个 Sport Rim 是一个18寸的 Sport Rim。当然我们不是一直讲优点不了，我们一定要讲一点缺点啊，缺点还是要讲。这个车有什么缺点？这辆车很矮，如果你经常有在老人家，它会好像要爬出去一样。上下车会比较吃力一点点。我们没有 lower 啊，没有改低啊，这个车还是原本的高度。Suspension 是 original 没有改，可是它本来就比较低趴，老人家上下车真的会比较辛苦一点点。除此之外，油耗表现满箱油打到满了，可以走400多500吧。你可以到500，其实你不要拿来跑的话，不要大脚油门啊，它是很好驾车来的，又省油，然后有 pedal shift， 可以自己用这个 pedal shift 来模拟换挡。云顶我们也有去过驾这辆车，也是很好驾。Apple CarPlay、Android Auto 相机我们已经换了的，一个很高清的。可是还是全不一样。当初我们没有想过要去换皮椅，因为这一台车它的那个味道就是要布的椅子，就是要有布的椅子才有那种跑风嘛。因为 Type R 也是布的椅子，皮革椅子看起来它就变得比较 grand 一点，比较 premium。可是这辆车它不是打 premium 市场，它打的是一个年轻有活力的那种很狂野的年轻人的那种感觉。就是你把这辆车驾出去，你在红绿灯停下来的时候，旁边来了一辆改到乱七八糟的 FC 停在你旁边，一看你就会觉得，嘿，还是进口货香一点。因为 FC 是本地组装的，我们可以算它是国产车了啦。因为它在本地 CKD 有很大部分的零件、组装件都是由本地生产，但是这一台车是全日本进口。年份方面是2018、2023年在马来西亚注册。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在影片下方 description 还有留言置顶区那边找到 Jasmine 的联络方式，我们可以接洽一下，看一下你们心目中对这辆车有什么样的一个价格。当然我们也不会卖很贵。美女一手车这辆车就是一个真真实实的美女一手车啊，没有事故。这辆车没有 claim 过保险，没
没有 claim 过 NCD， 所以你可以看我们的保单来做 reference。然后这辆车没有泡过水，也是可以看我们的保险来做 reference。不是定期保养的，这辆车不定期保养的，它是更早保养的，就是我们每换一次机油可以耐1万公里嘛，我们7000公里这样子就保养了。因为我自己有代理机油，所以机油方面我是没有在省的，引擎、变速箱油、radiator coolant 等等的全部东西我都是有提前做好，所以有兴趣的朋友真的可以来看一下我们的这辆车，感受它，了解它，心动的话可以给我们买，还可以贷款的，这个车还可以贷款，贷款方面全部东西 Jasmine 都有做啦。Civic 这辆车讲真的，它就是一个在我心目中是已经很接近完美的一辆车了，因为它是一辆4门5座的sedan车型，一家大小要出门也 OK， 又省油，然后在动力表现方面，真的你朋友有驾 Civic， 还是你家里有驾 Civic， 还是你自己有开过 Civic， 你肯定知道动力方面对 Civic 来讲是绝对没有问题的。然后它的换挡的这种顺畅感因为它是 CVT 也是很爽。排气管方面我们也是有做了一些小小的提升，我们在 muffler 方面换成了 Max Racing 的 muffler， 所以整辆车在动力输出方面它不会变得更加暴力，但是它会变得更加顺畅，一踩动力就来，然后不会很吵，是沉沉的排气声浪。OK， 然后 meter 方面，因为它是整装进口的嘛，所以在 meter 方面它是写日文的如果你去载朋友载女生还是载男生哇，看到这个日文 meter 就会不一样的体验FC 的这个 meter 还是 FK7、FK8 的 meter 都很漂亮，因为它是全彩的这个 screen 一个荧幕，真的很好看。这辆车又稳，所以我讲这辆车是一个近乎完美的车，但是它还是不适合很多人就是那种可能年纪比较大的朋友，还是年纪太轻的朋友也不太适合，因为这辆车可能会有点危险，年纪太轻控制不了自己把持不住一上车就是乱踩油门那种也不适合的。所以世界上没有完美的车，只有最适合自己的车。那这台 Honda Civic FK7 适不适合你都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区马上来告诉我。那接下来我们把这辆车卖掉过后会换什么车呢？就由你们在影片下方留言区打上来给我们一些 suggestion 啦。OK， 今天的这一集影片大概就先讲到这边。喜欢我们的影片，不要忘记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出去，小铃铛要跟它对下去。我是阿豪 ATH， 我是 Jasmine 小茉莉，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Goodbye。 Real stats, real speed, real grip on the line. We ain't influencers, we ain't no clowns. But we're a rap, we hold it down. Real test drives, real reviews, no factory scripts, we speak the truth. From Sapine to the streets, push it to the edge. Feel the G-force balance on the razor's edge. Don't talk to me.